是不是因为陷入他爱上，再把他甩了？这样更爽！流氓，变态！你疯了！我是你老公，我已经正式跟你提离婚，以后各是各的。你，轻一点。讨厌，沈哥哥，你看他。徐三七，怎么了？跟我过来。哎，你弄疼我了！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故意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，那我吃醋？别自恋了，行不行？ 晚上家宴你别忘了，这婚一天没了，你就还说我沈家的人。你沈哥哥，果然，小说里的男主都这么没脑爱吃醋。三七姐姐，你别生气，沈哥哥他就是嘴硬心软。哦，姐姐，这个给你，沈家家风清正，穿着要乐朴素呀。婉婉有心了，这么丑，男人当傻子？沈太太今天长得这么好看，之前不是说沈太太自杀了吗？ 我是做和太太感情很好啊。姐姐今天可真漂亮。啊！茶味这么重，用酒洗洗吧。哎，爹，你也老大不小了，什么时候生孩子？生孩子？我……你没事吧？你这次经期是不是推迟了？别搞得你很了解我似的，我们俩都没碰过，怎么可能有孩子？ 没碰见，看来是许久没亲密，让你有些忘了。沈总，小姐身体不舒夫，刚刚晕倒了。别走，这时候让你走了，岂不是正中乔婉婉下怀？我是私家侦探三七，我要厉价收服你首饰，收购案的关键证据。今晚他会去参加慈善拍卖会，接近他，市值500万，这是定金。别忘了，这是厉少夫人最爱吃的，我成交。 三七小姐，里面请。这厉少夫人低调的很，我都不知道她长什么样。厉夫人好。送上门了，她怎么跟我打扮的一样？不管了，先跟上去看看。一切按计划进行。她的脸，谁在哪？人呢？ 你终于醒了，这是哪儿？你是少夫人老不受到重创，看着症状应该失忆了。你才失忆了，有毛病吧？因为失忆，性格可能会和从前不同。厉少不必担心，让少夫人静养一段时间就好了。可不可？我给你倒杯水。他们这是把我当成厉少夫人了，那我正好利用这个身份找到证据。竟然就碰到这！二组的什么是厉少？无头路九十九号，后来。 那天撞他的司机处理好了吗？您放心，一切妥当，很好。那让厉氏夫妇去坐牢吧。对，现在徐三七在这里找夫人，您可以完美脱身了。立马，六个零。三七，你没事吧？三七，三七，你没事吧？夏七七，他不是早就死了吗？2011年，我这是重生到了10年前那场车祸。三七，顾延胜还在琢磨着呢。顾延胜这辈子接下来的人生，我会嫁给道貌岸然的顾延胜，帮他平步青云，自己却落得生不如死的境地，不行。 不能嫁给他。叶景环，这不是顾延胜的死对头吗？徐小姐是看上我了，想要打垮顾家，叶家是最好的帮手。是，下个月18号我大婚，赶来抢婚吗？你疯了？这可是有名的渣男。徐小姐怕真的该去医院做个脑部检查，钱我出。行，就当聘礼了。这就是一心一意只想嫁给顾延胜的徐三七。有意思。顾延胜，呀，延胜，我们被发现了呢。勾引别人未婚夫，你还得意吗？ 那更没有，要不是徐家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不装了，露出你道貌岸然的本性了。反正明天婚礼取消不了，你也不想让徐家出洋相吧？你就一辈子做什么都得不到的顾夫人，哼，不到明天还不知道出洋相的是谁呢。那我就拭目以待。有请新娘登场。有请新郎新娘交换戒指。叶景怀怎么还没来？等等。 看来今天要换个兄弟。叶景怀，你想干嘛？徐小姐的医疗费可真贵，刷了我3000万。都说了是聘礼，事成之后我帮你得到叶家家主之位。徐小姐真是好三姐。终于下班了，就我看你一个眼。闭眼，闭眼，陈，帝国集团总裁，本市十大富豪。他吃了药，肯定跑不远。在前面，咖啡。 好险，这大叔还挺帅的。昨晚跑了，说好的一个亿呢？
眼馋，我好心救你，你干的是人事吗？我这辈子都被你毁了，我还没交过男朋友呢。我负责，我娶你。谁稀罕？完了，忘了给妈妈送饭了。保安装还没卸，被妈妈发现我为了筹医药费还在夜店当保安，就死定了。你就是老爷的私生女，小三的女儿，也妄想进顾家的门，赶紧带上你妈从医院滚出去。你，我妈妈不是小三。别废话，把她妈妈连人带头推出去。你们，这权势能通天，权势能通天是吧？脸臣，你之前说娶我还算数吗？当然。那你丈母娘重病住院，被医院赶出去了，你管不管？医院明确发我，不过如果你要让我娶你，医就不作数了。今天谁也帮不了。好。三小姐，我们已经将你的母亲转到豪华病房。你们，李先生已经在路上，还有什么吩咐？把他从医院赶出去。我是顾家的女主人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你也配赶我？我是帝国集团总裁厉衍琛的未婚妻。厉总，你以为傍上厉衍琛就了得？小三的女儿还是小三？我是小三。少爷，您到了。莫少，我家小丫头就是这么一个问题。三千万聘礼，我要娶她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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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以后她就是你家的了。小傻子，以后你就是穆家少夫人。少夫人，少夫人，找我。二嫂子，这就是你找的结婚对象？他51岁，娶了他，我的腿就能好。那你一定要找个傻子，他就是穆家就是个笑话。傻子，去，不管你愿不愿意，等会婚礼照常举行。给我滚！嫂子，一个傻子也配得上我们少爷？别演了，这里没监控。小姐，出征的方法这么多，为什么一定要嫁过来，还要装个傻子？夫人，你以为穆家大门这么好进？不过小姐，你真厉害，居然知道他会新五行，病急乱投医吧。这次真好看，徐哥呢？徐家大小姐穿婚纱的样子的确很美。你的腿，开开！故意散播讯息让我找到你。想方设法进穆家。什么？你到底有什么？你放开我！不演了，想借我穆家替你复仇？你想怎样？不如此合作。震惊！顶流令韩尽在酒店约会妙龄少女，我是三七刚入行的小妹妹。拿外卖？都跟了一个月了，每天出门不是拿外卖就是去公司。顶流生活这么枯燥的吗？这样下去什么时候才有大新闻啊？谁？小妹俩在狗仔去住你。你谁啊？我那边没准备工作室。有人花钱买厉害指纹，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需要我？本晚厉害会去私人宴会，我们需要个他没见过且有偷拍经验的人混进去。你的身份就是富家千金。哎，我看不上了，我给你戴隐形。不行。美女，走开。顶流令韩尽参与私人宴会，并与女性亲密交谈，最强狗仔徐三七要有出息了。够不错。啊，误会。小狗仔有点眼熟啊。我。哎，等等。还不懂吗？这个臭女主人。他利用我。